吃遍中国，广东惠州，现在惠州的西湖旁边啊，这个雨，他们说惠州下了2个月雨了，这次还在下。去海边，他们说海边都没有客人。我们今天来吃这个鸭脚包火锅，这个雨天嘛，我就住在这个西湖旁边，每天从这边路过，他们这生意都恐怖，现在就坐满了，里边全是满的，我现在都没有位置要等了。来看一下啊，那个字是念什么？妈记田螺鸭脚包。这门口，他们下雨也摆了些桌，里边都坐满了，那种小平房的小店还挺有意思的。来，满的，那也是满的。怎么点？怎么点？哎，就是你看一下我们的菜单。哦，田螺鸭脚包是不是就是跟广西那种比较像是吧？对呀，就是广西的呀，只不过我们做了一些本土化的改良，没有那么辣。哦，我以为惠州还是什么包呢？惠州这边也喜欢吃包类的东西，对，什么鸡包啊，各种包是吧？我们的招牌就是田螺鸭脚包，然后那个炸猪脚，还有炸蛋这些。这个酸笋是不是就是广西那种酸笋？对，都是。这个螺蛳粉它臭，就是这个酸笋臭是吧？那个味儿。其实会有一点，但是我们广西。还有一点，我每天在这路过都那个鼻子受不了，但我还挺喜欢吃的。哎，这个我挺想体验一下，这个我在广西就吃过，这个我还没吃过。你也可以点这个鸭脚包加肥肠啊。哦，可以配在一起是吧？对。哎，可以，那好，我们配一下。3个人，中包还是大包？中包就够了。OK。可以多尝一点别的，这个可以拿吗？还在上人都在排队，我在这里加了一个桌子。来了啊！这紫苏是吧？这是还是？这玩意儿是越煮越上头啊！那鸭脚、肥肠，我应该把它也搁下去，串一下。这就是臭上加臭，真的是满的。这么大的雨，周4的晚上，我是想不通这么多人爱吃这个味。那鸭脚啊，刚才我还在想，我来吃要不要发这个视频。就刚刚有人说惠州的特色就是螺蛳粉，然后特色就是电子厂，应该是螺蛳粉比较多，我在路上见也比较多，是不是广西人在这边比较多啊？那我们来惠州还是试一下吧。也确实是惠州本来就是一个客家城市，然后还是汇集了很多各地的一种吃的，还特别是那个泰国菜，他们也说惠州泰国菜比深圳做的还要好吃，那个我也要去试一下。来试一下啊！怀念那种折皮的那种鸭脚。广西的美城市我也都去过，柳州啊、来宾啊、贵港那边特别喜欢吃这个田螺鸭脚包，它这个鸭脚就做的褶的，很入味。螺蛳包里面的肥肠，酸笋、螺丝加肥肠，神奇哦！来了，炒螺蛳粉，炒的螺蛳粉。我在柳州，我记得我没有吃过，每次都去吃的汤粉。在广西我也都去了，酸爽。爽，香粉，螺蛳粉的味儿就它的味儿，螺丝不臭，它臭。腐竹，我前2天还吃了我们这边甜腐竹，我无法理解吃了甜的腐竹，腐竹应该就这种是咸的呀，包里边。我愿称之为绝活，螺丝酸笋臭大肠。但真的闻着是不能闻的，但吃着好爽。那这样就是开在惠州西湖边的田螺鸭脚包，真的这个正宗没得说。然后这个炒的螺蛳粉酸爽，还是这个鸭脚肉粉还是着重，不怕事儿的啊！来试一下这个大肠，真的很棒啊！来吃点中国，真的太夸张了，这他们问我什么时候走，看我一个人，我应该邀请2个美女跟我一起吃。这就是雨中的西湖啊，西湖边的这个火爆的小馆子，走，接着走遍中国，吃遍中国。